晋级的台湾，我是许晶晶，带你看平凡人的精彩人生。一般人印象中，总统御厨开的餐厅价位大多是高不可攀，但是金国先生的末代御厨李福平很不一样，他受到了老板金国先生平民化风格的影响，坚持物美价廉。而镇店之宝是料多到满出来的砂锅鱼头，十多个女生都吃不完的大分量，价格却不到800块钱。说起了李福平可以成为御厨，可说是一个传奇，因为他曾经经历过重大车祸，全身瘫痪，神志不清，连喝水都说要用脚来喝。他是如何奇迹式的康复，还得到了当时总统蒋经国的青睐，钦点他当御厨的呢？来看他的故事。车潮呼啸而过，一不小心就会错过的小餐馆里头可是坐满了仕途老顾客，因为这里藏着一位神秘大厨。他以前的蒋经国的厨师啊，有听我爸爸讲过，说这边是蒋经国先生喜欢吃的菜。经国先生喜欢吃的，外皮酥，里面嫩啊，还油要热才下锅。尽管老板蒋经国已经过世30年了，李福平依旧牢牢记得他的喜好。这一道蟹黄豆腐得先将豆腐的外皮炸酥之后起锅待用，紧接着另起油锅，爆香蒜末、姜末和蟹黄，再倒进慢熬5个小时的鸡高汤，以及刚刚炸好的黄金豆腐，慢慢微煮入味。闷一下。起锅前的这个动作，更能确保蟹黄豆腐的每一口都吃得到香浓滑顺。多一点清芡，可以沾到蟹黄的味道。顺着白烟飘出浓郁香气的蟹黄豆腐，价格在台北市区最少200元起跳，这里却只要半价，打破坊间认为御厨料理高不可攀的刻板印象。知道他是总统的御厨，而且他做的菜色每一道就是都很家常，主要就是说价格很平实，很难得，很难得，非常难得。我走的是经国新鲜派，平民化，用我最好的给大家吃。评价就好了。受到老板蒋经国平民化风格的影响，顶着御厨光环的李福平坚持物美价廉。当中这一大锅好料多到满出来的砂锅鱼头，是过去李福平逢年过节给老板特别准备的私房菜，如今被老顾客公认 CP 值最高，因为分量足足可供10个人享用，价格却不到800元。就会觉得哦，怎么这么大呀？我们十几个吃也吃不完。外口拢煮的都是老油啦，哦啊咸啦，啊伊这食个汤头很爽口啦，人伊生意较好，唔是无原因啦。叫老顾客深深着迷的汤头，每天早上6点准时熬煮。这里哦，还有那个大白菜的头哦，放下去比较甜分有。和大白菜一起沸腾的还有鸡骨、洋葱和老姜，用慢火熬出食材的自然甘甜。高汤，我们从差不多早上6点就一直熬到上次差不多5-6个钟头。同一时间，李福平赶紧处理砂锅鱼头的最佳主角，就是富含胶原蛋白的鲢鱼头，好好帮他热油 SPA。鲢鱼头，你还懂得在哪里哪个水库里面？鱼头最好是宝山的水库鲢鱼头比较好吃。为什么？它那个水质的关系的，水质跟气候。不光精挑细选鲢鱼头，李福平就连配菜也有坚持，只用大白菜的菜梗。不要，不要有，尽量不要有绿色。我们就是要它的梗，这个梗啊，要多一点，吃起来要熬的时候吃起来要甜度比较够。只见他将大白菜的菜梗精华层层叠叠摆满一大锅，转身又另起油锅，蒜头，好，蒜头下去，跟培根一起炒。再加进慢熬5个小时的鸡高汤，还有刚刚炸好的鲢鱼头一起炖煮。
柔和十多样食材所熬出的砂锅鱼头，汤头清香甘甜。李富平因为对汤头很有信心，于是大量选用会吸附汤汁的配料，好比会喷汁的冻豆腐，质地厚实爽脆的大白菜，还是越吸收高汤口感越香 Q 滑溜的宽粉。当中最吸引人的是它质地细嫩的鲢鱼头嘴边肉，丝毫没有大家印象中淡水鱼可能出现的土腥味，肉嫩，那个味道又好，料又多，很经济实惠，对不对？对对，又便宜又好吃，福利多销了，给大家知道金国先生就是这样吃，简单的又好吃，这样子。不光经营理念，主张老板蒋经国的平民化风格，李富平的私人生活也走简约路线。午休的时候，经常是一碗白饭就解决一餐，但能像这样好好吃顿饱，对还没进入料理界的他来说，根本是天方夜谭。吃东西都用抢的，抢了有时候看到我弟弟妹妹啊，那么小，我吃那么多，他又没有吃到，又在哭啊，我肚子又饿了啊，看着真的。原来李福平小时候家境贫苦，有八个兄弟姐妹，吃饭都吃不饱。更别说有钱上学。为什么我读国小没有毕业？那一学期23块，我永远都记起来，23块都交不出来。因为没钱缴学费，李福平经常被老师罚站上课。小小年纪的他觉得很没面子，索性逃学去餐厅当学徒。家里没有得吃啊，那我就干脆我去学厨师好了，我每天都可以吃很好啊，第一个肚子就不会饿啊。就是冲着可以吃饱这个简单诱因，李富平比谁都认真。19岁创业当老板，还游走各大饭店当行政主厨。但这一件事情的发生，让当时在南投知名饭店掌厨的他，决定北上自立门户。我在日坛的时候，学徒很多，其中有好几位了，都是国中毕业啊，读了九年的教育耶。领了薪水，签名他自己的名字都不会写，这些老师真的误人子弟。我们也是为了小孩，所以一天一天大嘛，也要读小学了。我看呢，还是不要在这里工作了，没有办法读啊。为了四个小孩的未来教育，李福平和太太在台北天母租房子开餐馆。为了节省菜钱，夫妻俩每天骑车到万华批发市场采买。没想到餐馆才开幕一个月，夫妻俩就碰到重大车祸。才出门，因为我压在他身上，就这样在地上磨。这个整个好像是这一边，整个都磨到耳垂都没有了，这个整个面都没有了，然后牙齿都没有。当时被撞得面目全非的黄真亮，顾不得身体的疼痛，拼命呼救，因为同行的先生已经失去了意识。主治医师跟他说，这个人现在是没办法救，因为全身都没有知觉啊。他们那个神经科拿那个针刺这个后脚跟的神经都没有感觉，这个人怎么能救？医生宣布不要，要开脑，我哪有钱啊？然后医生就一直讲，你要回去，你要站着病床不是办法。因为没钱开刀治疗，李富平只能带着车祸造成的脑震荡后遗症回家休养，但他全身瘫痪，神志不清，根本失去行为能力。病得很严重哎，要喝水都用脚哎，放在我口中喝水啊，不是啊，从那边喝了，从鼻脚说从脚那边喝了。你是不是说这个脑筋有问题了？在家躺了一年多，李福平的病情慢慢好转，但对于最自豪的厨艺，却怎么都想不起来。那之后，菜什么都忘了很多了，想不起来的了，想起来几道菜又不敢去了。你大叔才想那几道菜，你不丢人丢死啊？为了生计，李福平带着四个孩子躲到彰化，摆路边摊卖包子为生，走到没有人认识的地方做生意。怕被人认出来耶。曾经是各大饭店争相聘请的名厨，如今却落魄到隐姓埋名摆路边摊。当时的李福平以为人生就这样了，直到朋友邀他到日本的一家中华料理餐馆重新开始。
刚开始不敢呢，他说你去，哦，没关系，日本的话去做的话十道菜，你就可以当大师傅了，不要怕。锅里艳红如火的麻婆豆腐，就是当时李福平朋友说的日本十大经典中华料理之一。这些菜都家常菜，那个我一听到我就好高兴了，哇，我信心又有了。我不是那什么酒席啊，什么一万两万的大鱼大那个雕花什么的，那都忘记了啊。在日本展开新生活的李福平，意外因为当地的慢活步调，渐渐恢复过去一身的好厨艺。没有人催菜的，有时候菜单忘记耶，一个客人啊点了两道菜啊，做了两三个钟头也不吭气。后来李福平回到台湾，在台北荣民总医院的外包餐馆工作。有一天，餐馆老板叫他打理一位神秘官员的住院餐点。那时候我不晓得是总统，他还讲说少油少什么，哦，这个还是简单啊，哎呀，因为我是专科的，你只要你讲的话，我就帮你做啊。原来这位神秘官员就是当时的总统蒋经国，由于他很满意李福平的手艺，于是提出御厨的要求，没想到李福平居然拒绝这个大家眼中的天大好机会。是总统蒋经国先生呢，聘请你过去，你不要啊，你真的太不给我面子了，我那个老板。我说不是不给你面子啊，吃好本来就是我厨师的责任啊，吃万一吃到不好的话，我要灭九族耶，我都不敢，不。后来一直跟我讲了，好了，我就提起勇气啊，有这个机会很难得嘛，好，我就过去了。御厨应该是一个很漂亮，很高格调哈，然后但是我们这边是很淳朴哈。这里是顾总统蒋经国的官邸旗海寓所，当时李福平就在这里掌厨，里头还留着一张照片，记录他为老板结婚50周年所设计的家宴，总统府还颁给他工作奖金。但御厨这个身份看似风光，其实李福平时时刻刻战战兢兢，就连做一道家常菜麻婆茄子，茄子的形状都得讲究。切圆形，一般的话都是切长条，长的话茄子很容易断，而且很容易垂下去。经国先生他捏起来的时候就好像不好看，这个温油的时候就可以下锅了。油炸定型的茄子起锅待用，李福平另起油锅，以蒜头爆香肉末，接下来的调味也有玄机，才能兼顾老板的口腹之欲和健康。一点点辣椒，好，然后番茄酱，好，炒一下。它本身哦有糖尿病，你没有辣也不行。那怎么叫麻婆茄子？我刚放一点点辣，然后再番茄酱配颜色。最后加进慢熬5个小时的鸡高汤，继续微煮茄子。然后下去焖一下，好。吃起来微微香辣，带点酸甜的麻婆茄子，李福平还记得它是老板蒋经国的最爱，曾经连一口分量的剩菜都要保留，交代副官下一餐还要吃。菜都煮新鲜好了，他还要那要中午那个菜啊，哎，怎么没有上？我不是说晚上吃吗？你怎么没有拿来？副官就跑到厨房给大师傅，大师傅，老板说要中午那个吃，你要拿出来，我说我倒掉了，那一口还怎么做的？我倒掉了，那该死的，你倒掉，真的倒掉了。他不管紧张的要命，真的倒掉了，都没有了。我给开玩笑的，倒掉。我哪里有胆子那么大？我倒掉在冰箱里，然后我再拿起来，我用微波炉，就一口怎么一口你怎么煮啊？粘锅都粘光了，怎么煮？那就用微波炉。重点他是一个总统。他要吃什么有什么？为什么他这一口还要留起来？你想一想，都节省了。讲他的事情，我真的会流眼泪。每当说起这一段一口剩菜的往事，李福平总忍不住眼眶泛红。这样的感动也改变了他。我已经很拽耶，我
以前当大夫口气也不好，脾气又大，然后看不对我就三字经了。想想严守都这么随和，就这么平民化，你一个当一个师傅有什么了不起呢？管他拽什么东西，哎，所以我就一切什么都弄通改了。这个是鱼啊，我看到之后很感动哎，这个就是我煮的，厨师而已，又不是什么大官，不可能跟他造的。1988年，蒋经国过世，李福平的御厨生涯也画上句点。副官讲说不要煮了，我说怎么了？他说老板走了。我当时没有想说走了是去世，我以为他又有事情，有任务去别的地方。第二天才知道是他走了。真的，那时候我就很伤心的，那觉得这么好的一个元首，说走了就走了，真的。顶着御厨光环的李福平，再度成为各大饭店争相聘请的名厨，但他不像过去追求名利，而是选择隐身在平价小餐馆，一生实践老板教给他的平凡、平淡、平实。醋溜鱼就是经国先生喜欢吃的，带点酸，带点甜的。要重现老板蒋经国生前爱吃的醋溜鱼，李福平得不断重复这个动作。不要粘锅啊，哎，它会粘锅，粘锅的话口味又不一样了哦，它会有一种焦味。那现在这样锅，这样滑一滑，它不粘锅就吃起来，哦，外皮脆的，里面嫩的。煎到外表酥酥脆脆的鱼片，得再裹上以凤梨为主角调和的酸甜酱汁，口感酸酸甜甜，很开胃。总统等级的美味，却只要百元起跳。这边 CP 值真的很高，蛮平价的，所以我们这样一次来用餐都不会超过3000块。你看我放光了，那英雄馆。李福平和大家分享的照片，就是日前他受邀参加老板蒋经国逝世30周年的纪念大会。我伫礼拜啊，我有功啊，即个相片我一生的，安尼我都记得啦。采访的时候，李福平总是不好意思，说自己小学没有毕业，不懂得表达。但真性情的他，让我们看见他用自己的方式，努力实践老板蒋经国教会他的事，平凡中见不平凡。以前他会讲说，都会计，就是算那个毛利。他会讲说，这个这样子菜到底能有多少毛利可以赚，到底有多少成本啊，利润多少？现在他不会这样算。但他不会这样说，他会做才会想说啊，只要有客人来吃，哎，不要亏本就好了，要吃的大家高兴就好了，哎，对啊，经过喜欢吃的菜，哦，我能贡献多少，我就尽量煮给大家吃这样子。欢迎回到《晋级的台湾》。蕴含浓郁烟熏风味的湖南腊肉是很多人的最爱，但是接下来要介绍这一家70年湖南腊肉老店很特别。第二代掌门人肖冰是个出身陕西望族的千金小姐，中国爆发文化大革命前，家里头还珍藏了9颗价值连城的夜明珠。但是为什么陕西姑娘肖冰她会放弃原本优渥生活，漂洋过海来到台湾做湖南腊肉呢？她说啊，一切都是为了守住过世先生留给她最熟悉的腊肉香。她肋骨抽掉这边，她会有这个粪缺。这个你如果野巴没有杀进去，它就开始从这边开始坏，会担心，因为保证了这么多年的品质，不要到我手上给坏掉。所以为了怕万一有那个问题发生，所以我今年的那个高粱酒都是大包烧的。我老公就本来就很龟毛，拼了这么多年，终于把它做成一个品牌，把它放掉，我觉得就舍不得。哎呦我的妈呀！哎，我们要往那边走。早上
上七点不到，70年湖南腊肉老字号第二代肖斌急急忙忙开始摆摊，因为老顾客早就在摊位等待。我早上不到7点就起来了，赶快跑过来啊！我每年都会跑来。从哪里特别跑来？啊，就是从五堵啊。谁先？是你先吗？好，我先帮阿姨把这个。会引起疯抢旋风，实在是因为肖斌在市场消失太久了。这个包你们家买啊？你现在就高高的，对，腰带穿裤子啊？对啊。那去年我还去跟他买啊，真的，就很突然呢。原来肖斌过去是和先生一起摆摊，身高185公分的先生是许多老顾客一眼认出老店的正字标记。但先生去年3月脑溢血突然过世，只剩下他一个人撑起老字号。我多少钱？4条1680，1680的700，2380，2380，旁边都有人帮我。熟识的市场摊商心疼他，今年少了先生分摊工作，人手不足，不光帮他瞧摊位，还准备了爱心早餐。客制化腊肉包子啊，因为她老公就突然这样子啊，措手不及啊，自己一个女人就带了3个孩子，对啊，能帮忙就尽量帮忙。因为先生突然过世，自己得担起3个孩子的生计。自嘲是生活白痴的肖斌，不得不尝试人生很多的第一次，好比学开车、考驾照，才能填补先生过世后空缺已久的驾驶座。对啊，要做事情，要搬砖很累。通往自家位在石碇深山的腊肉工厂，也看肖斌开启蜿蜒山路游刃有余。其实年近半百的他，这一辈子才握方向盘不到4个月。肖斌这一股为母则强的韧性也感动了老厂商，不辞辛苦从万华的淮南市场送货到石碇深山。哎呦我的妈呀，又开始怎么了？大女儿，我们应该帮他的。第一个他刚开始不会开车，什么都不会，然后他又硬去学，我们再也要帮他来。他很多人漏掉了一个步骤，就是这边，他肋骨抽掉这边，他会有个粪缺。这个你如果野把没有杀进去，他就开始从这边开始坏。肖斌将一块块的温体猪五花均匀抹上夫家流传70年的秘方腌料，再豪迈的倒进58度金门高粱腌制入味，绝不添加化学防腐剂。这份坚持其实藏着他想要代替过世先生捍卫老店招牌的用心。会担心，因为保证了这么多年的品质，不要到我手上给坏掉，所以为了怕万一有那个问题发生，所以我今年的那个高粱酒都是大包烧的。才刚处理好一大缸大约300斤的生肉，肖斌转身又忙碌起来了，因为另一缸的腊肉已经腌制了7天入味，得洗去多余的腌料避免死咸，再穿线准备烟熏。这费力的工作过去都是肖斌和过世的先生合作，今年先生的空缺由大女儿来填补。去啊，给他们打小的，现在在延续他的东西。他讨厌，他就动不动就一定要讲到。对啊，他是一直要提到，就是没有必要要提到，他也要提。因为我就是一直让他们不要突然，因为小孩子毕竟像他还好，他们俩还小，你要不常常提他就会忘记。不避讳谈论过世的先生，是肖斌思念挚爱的方式，因为他改变自己的一生。从一个出身陕西望族的千金小姐，漂洋过海来到台湾做湖南腊肉。趁着烟熏腊肉的空档，肖斌邀请我们品尝自家腊肉，但他不太利落的刀法，叫我们看了都为他捏把冷汗。哎，完蛋了，这个真不会切，因为我以前不会切，但我嫁给他之前就没拿过刀。原来肖斌嫁给先生之前，从来不必做家事，位在陕西的娘家在当地颇有名望。爷爷过去开皮革工厂，有自己的骆驼商队，在天津还有码头，甚至家里珍藏了9棵价值连城的夜明珠。真正的夜明珠大概这么大颗而已，小小颗而已。
像我们以前那个都是很老式的那个木柜子嘛，它会都会有缝隙，因为那时候都点没有灯，晚上没有电灯的，那时候没电的都是点没有啊，你没有灯一吹，它那个微光，它没有说像人家讲的那个夜明珠那么亮，一下下整个房间没有，就很微弱，你觉得哎，它那边有亮。可以说是含着金汤匙出生的肖斌，长大之后向往自由，抱持不婚主义的他，为了躲避父母逼婚，索性从陕西逃到福建开咖啡馆。原本抱持不婚主义的肖斌会在33岁那一年嫁给先生，得从一段邂逅开始说起。当时先生从台湾到福建经商，每天都会到他开的咖啡馆点一杯咖啡，一坐就是一整天。天天一个人坐在那边，你怎么可能？他们目标那么大，你怎么可能注意不到他？一位肖斌的先生身高185公分，帅气挺拔，厨艺又精湛，曾经特别从台湾带自家腊肉到福建做料理给他品尝，终于虏获芳心。陕西没有人在吃腊肉的，真正吃腊肉的人是四川、湖南。你站在这边闻，不止闻到那个腊肉的香味，还有高粱酒的香味，那个热气冒出来真的好香，就想塞一口进去。婚后的肖斌跟着先生回到台湾，由于婆家很疼爱他，尤其先生凡事都打点好，让他索性当个爱情里的生活白痴。先生过世之前，厨房从来不是他的舞台，现在为了三个孩子，厨艺不佳的他努力想要找回先生留下的饭菜香。要把它剥开，炒到油逼一点出来，等一下炒蒜苗下去，它那个拌饭配饭才有那个香味。你忘记了，这是把边角的，记不记得？锅里翻炒的蒜苗腊肉是肖斌的先生过世之前最常做的料理，虽然外观看起来朴实无华，所蕴含的咸香烟熏风味却叫肖斌好思念，毕竟先生当初离开的太突然了。天一如往常，肖斌和先生要去市场摆摊，然后他走到车旁边，他就打了一个哈欠。我说你怎么了？他说哦，我这边好痛。他就自己报姓名、报身份证号，报完大概没有2分钟，整个人啪一下就昏迷了。然后他们就赶快推进去，推进去，那个整个颅内全部血已经爆满了，就没有一丝的空隙了。一推出来之后，他们就跟我讲说，他已经脑干已经开始要坏死了。你先生是他连做植物人的机会都没有。听到医生说先生连做植物人的机会都没有，肖斌的脑袋突然一片空白，还是当时念国中3年级的大女儿帮他决定放弃急救。然后他就说，那这样，我因为奶奶植物人嘛。也不是植物人，就常年靠呼吸器。那他就说，那我不希望爸爸像奶奶一样活得那么没有尊严。哦，他不讲，我还一就很那个。可是他讲完这个话，我真的就没办法了。你知道签字那个手抖到真的是就不会写。虽然肖斌的语气云淡风轻，给人坚强冷静的感觉，实际上尽管先生过世快一年了，再谈起他还是忍不住情绪。我很坚强啊，不会啊，没事啊，啊，好也好大，嗯，就变小，熏的。借口被烟熏腊肉的白烟熏到流泪，肖斌偷偷的抹去眼角的泪水，这是他不愿意表露于外的脆弱。当时先生突然过世，对一向习惯依赖先生的他来说，根本失去了生活能力。什么脚脚的味道？锅子盖了是不是？被你提醒，哇，真的熏。但他为了三个孩子，不断催眠自己要坚强。手里拌的凉拌鸡丝是他利用自家的辣鸡腿，加上红萝卜、芹菜等生菜做出的私房料理，也是孩子们的最爱。经常还没端上桌就被抢食一空。好了，快不要吵了，不要吵了。然后现在孩子们的吵吵闹闹就像当时老顾客的订单一样，催促的肖斌赶快传承过世先生的好手艺。
有些老顾客我就说啊，今天不太想接，然后他们有的知道我，我先生，我说万一做出来的不那个，他们说没关系，你跟旁边做了这么多年，我不相信你做不出来，你做，我下订单。老顾客的鼓励就像寒冬里的炭火，为腊肉注入了烟熏风味，也温暖了肖兵当时无助彷徨的心。香港的那个 office 的那个同事来嘛，他明天就直接那个回香港，所以就今天就只好跟他直接上山。为什么喜欢他们家腊肉？哎，好吃，对，真的就是好吃，而且那个它的油脂又很均匀。于是肖兵从一个凡事依赖先生的生活白痴，蜕变成独当一面的70年腊肉老店掌门人。我好坚持了。我老公他每年做完这个，每年做完的时候，我就跟他讲说明年不要做。就连过去最讨厌的烟熏气味，现在也甘之如饴，因为这是过世先生给他的最熟悉的味道。白烟袅袅环绕在他的周围，仿佛先生从未离开，依旧守护着他，一起延续家传70年的腊肉香。晋级的台湾，您爱吃海鲜吗？那您一定不能错过这一锅霸气航空母舰，一网打尽了9种海鲜，吃得到足足有30公分的一整只中卷，跟手掌一样长的草虾王，还有天使红虾以及海草虾。主打巨无霸海鲜的老板许冰富还欢迎顾客参观他的厨房，仔细检视店里头的高汤和沙茶都是真材实料制作的。叫人很难想象的是，毕业于高雄餐旅大学的许冰富曾经是一个连鱼都不敢杀的餐饮头兵，是什么样的原因让他改变了呢？跟我们一起来看看。客人那时候第一次喝我们汤的时候，老板，你们家汤有这么甜，是不是味精加很多？加味精吗？我说来来来，我没有拿刀子啊，我说来来进来看，我就把他带到厨房里面去看我们汤怎么好的。然后客人看到我们汤的时候，他发现哇，原来这个甜味是从甘蔗释放出来的甜味，不是人工的味精。客人喝到那一口的时候，他感动，我也感动，终于有人知道这些东西天然的。佐伊即使平日一样座无虚席的火锅餐厅，镇店之宝是他。中卷、天使红虾、草虾王、海草虾、鲈鱼、鲍鱼、干贝、蚵啊、蛤蜊。约榜双人享用了航空母舰一网打尽9种海鲜的大分量，叫人光看了就饱了。大家都很推荐说这个真的是物超所值的一个套餐，想说来试看看。真的看到的时候觉得哇，它好巨大哦，真的是航空母舰，真的还蛮吓人的。对，就是传说中会吃完会痛风那种。被老顾客戏称是痛风锅，实际是因为航空母舰不光海鲜种类多，而且个个都是重量级。他非常大，我刚刚看都快比我这脸更大了，小孩有点怕，因为太大了。由天使红虾、草虾王和海草虾组成的超虾大队，是航空母舰最吸睛的主角。老板许冰富因为爱吃虾，还自创了料理方式：头往下插，头煮3到5分钟，然后再把整个丢进去煮，然后煮成一个 U 字形，它熟度就是最刚好的，头跟身体的熟度会一模一样。果真就像许冰富所言，超虾大队倒挂金钩泡温泉，最能呈现独特口感。无论是海草虾的浓厚海味，草虾王的 Q 弹肉质，还是天使红虾的香浓虾膏，通通让人吮指回味。虾子吃起来不会粉粉的，代表说它是很新鲜的。那你在剥虾的时候，你可以看得到说它的肉整个都是完整的，因为有些不新鲜的虾，你剥起来可能肉会支离破碎。同样大到叫人好惊讶的，还有这颗比拇指还要大的生蚝，但许冰富叫它鹅啊。
一般外面的人可能叫生蚝，可是我们家是叫蚵仔。讲真的，很多比较小蚵仔，就像我们吃蚵仔米刷，讲真的捞起来那一口你也吃不到蚵仔味道，就可能吃慢慢慢就不见了。然后这个可以让客人咬蛮久的，他觉得说哇，那个蚵仔甜味带出来，而且煮汤也很好喝。你刚看到有吓到吗？那么大蚵仔？有，因为我还没有吃过这么大的啊，很鲜甜的。我有一般你在外面吃的时候一定要涮很久，然后我有腥味。但你可别以为许冰夫的航空母舰只是以大取胜搞噱头，其实在他心中品质更重要，每种海鲜都是他亲自挑选的。那你的炒虾，看一下，确定是马来西亚的哦？对，他这边都有进出口的标签。我觉得有差，因为之前有用过一次泰国产的，它有出一点问题，就吃起来虾子虾头有药水味。马来西亚目前我们这几年这三四年里面品质都一直很稳定。就算顾客从外观根本分辨不出产地，许冰夫就是坚持要用检验比较严格的马来西亚草虾，即使价格贵上快两成。嘴巴是最老实的啊，他吃下去第一口他觉得好吃，他就觉得是好吃。讲真的，一个东西难吃你会跟十个人讲，你一个东西好吃你可能是跟三个人讲的，就是好事不出门坏事传千里一样啊。就是明白味蕾不会骗人，许冰夫就连下锅煮的干贝都直接挑选可以生食的最高等级。那时候我可能还不懂，刚创业的时候干贝看起来就很大颗，然后大家都我拿来都这么大这么大颗，然后煮完变这么小颗，我想奇怪为什么会这样子。然后后来我就有问一些在餐厅的朋友，他说其实蛮多干贝进来都会先泡药水，就等于是把它泡变大颗，可是它含水量太高了，煮下去水分跑它就会变成小颗。然后到后来我才开始找这种像这种干贝，日本生食级的，它是完全不泡药水的，它上的大小就是这样子，所以它煮完之后它不会丢，所以它吃起来又比较甜又比较鲜，而且它不会有药水的疑虑。许冰夫精挑细选的生食级干贝一样是重量级，虽然和航空母舰的其他食材相比个头没有那么吸睛，但它下锅烹煮之后大尺码从一而终，鲜嫩口感也从没打折扣，一样吸引粉丝力挺。就很喜欢干贝，因为他们家干贝是很大颗的，有时候比如说食材太多然后你丢下去你会忘记它，它也不会缩，然后也不会变得干涩，所以这真的是生食级的干贝。自认实力坚强的老饕，航空母舰双人套餐还有20盎司的美国安格斯牛小排等着你挑战。我们都觉得它的牛肉很好吃，对，所以每次都会来点牛肉。肉是先切的，就是其实一进门都可以看到它那个冷冻柜，他们一定很有自信，所以把它放在那个冷冻柜让大家看。许冰夫的自信还包括店里头的厨房采开放式，随时欢迎顾客参观。刚刚进来有看他厨房的开放式，所以我很喜欢这种，不怕人家看，而且这种我觉得它的卫生会是比较好。对啊，因为像我们带小孩出去吃饭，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许冰夫不怕顾客检视，是因为店里的汤头都是真材实料熬煮，绝对不用化学香料速成。客人那时候第一次喝我们汤的时候，老板，你们家汤怎么这么甜？是不是味精加很多？加味精吗？我说来来来，我没有拿刀子啊。我说来来，你进来看，我就把他带到厨房里面去看我们汤怎么熬的。然后客人看到我们汤的时候，他发现哇，原来这个甜味是从甘蔗释放出来的甜味，不是人工的味精。骨头就是胶质的来源，我们猪骨都是用温体猪的猪骨，就是欧迪吧，因为欧迪吧它有腌过，所以它没有腥味。以白甘蔗、温体猪大骨、玉米骨还有当季蔬菜慢熬一天一夜，带出高汤的自然甘甜和胶质。三个大汤桶嘛，然后每天用的汤桶都不一样，像今天熬这一锅，这一锅就是明天用，今天这一锅是昨天熬的，可以给你们看一下，颜色已经变深了，它已经熟了，没有？原本是白白的，然后现在已经变成黄黄琥珀色，就是甘蔗外皮这个颜色，然后把它带出来了。我希望客人每一个有来过都可以进来看我们汤的毛，客人喝到那一口的时候，他感动，我也感动，终于有人知道这些东西天然的。原来许冰夫欢迎顾客参观厨房，是希望大家眼见为凭，再好好感受从视觉到味觉的感动。汤有些观念是不要喝太多嘛，但是汤其实喝起来不会让你觉得很有负担、很有压力，对，很舒服。从选材到服务，不难感受到许冰夫做生意的风格很霸气，这或许和他不服输的个性有关。高中念的是观光科，因为不爱念书，是老师眼中的问题人物，后来却打破大家的眼镜，考上了餐旅界的最高学府——高雄餐旅大学。
他说：“学你就是不会念书，所以你一定考不上高中三学。”我说：“我考看看。”他说：“你怎么可能考得上？你一定考不上。”那旁边同学就附和：“对啊，对啊，你最好考得上啊。”不甘心受到老师和同学的嘲弄，许冰富在高三上学期突然发奋念书，发誓要赶在考试前的这半年好好恶补前两年空白的脑袋。我妈就疯了，我妈说：“你为什么晚上不睡觉？”我说：“我要念书啊。”她可能这辈子没有看过她儿子这么努力过嘛，就是那半年每天晚上就看晨出啊，看上个厕所看我一下，我说：“真的还在念呢。”每当夜深人静看书看到很想睡的时候，个性不服输的许冰富都是这样激励自己的。头都洗了，他已经跟人家讲完说我去考看看的时候，那讲真的，我想要做的事情就是要把它做到啊。那做不到讲真的会对不起自己，我会觉得我没办法拿这个成绩单回去呛同学或呛老师说我考上我考上了，这样我就很不甘心啊。就这样恶补了半年，原本成绩掉车尾的许冰富真的考上了当初老师和同学都笑他绝对考不上的高雄参旅大学。正当他为自己感到骄傲的时候，爸爸居然不愿意帮他出学费。我爸那时候觉得餐饮业是一个比较没有出息的行业，就类似你可能去当师傅啊，或者炒菜啊，虽然学费是他出的，可是他出的你心不甘情不愿啊。好不容易说服了爸爸的许冰富大学选读西餐厨艺系，但他毕业后却不学以致用。我怕杀生，就叫我可能杀个鱼或者杀个螃蟹，我都下不了手。我也不知道自己不敢，但是进去学校之后才发现需要做这件事情，所以我那时候就是，我还是不要杀生好了，可能心中有个佛祖在住在里面呢。因为怕杀生，顶着餐饮界最高学历的许冰富不愿意再拿起菜刀当厨师，也因为没有人生目标，毕业十年就换了十个工作，把当初出钱供他念书的父母气炸了。爸就那时候跟我讲了句话：“让你花那么多钱去念你要的学校，然后出社会你又不做这些事情。”所以我们那时候好长好长一段时间没有讲话，连在家他就不太看我。我妈就说：“许冰富，你已经快三十了，我给你两条路，要么成家，要么立业，你选一条。”当时快三十岁的许冰富决定先去澳洲打工思考未来。临行前，一位朋友请他吃火锅践行，没想到这味道改变了他的一生。每天想，每天想，想到第九个月的时候，哎，九个月还记得它的味道，还记得，非常印象。我就是吃那个锅，爱上它的某一个汤头的味道。当天早上决定创业的许冰富，下午就从澳洲飞回台湾，隔天登门拜师，从学徒做起。尽管过程中师傅很严厉，因为我们汤底比较特别一点，然后可能盐加错或是东西下错了，端给客人，然后过了三十秒，他端那锅汤过来，说这汤谁做的？我说我做的啊。啊，你站旁边，你站旁边，你不要碰我东西，你这样碰我店会倒。我就在那边站了两个小时。怎么这么机车啊？但这一次他选择压下脾气，不像过去一样一不开心就换工作。为了梦想，他刻苦耐劳，短短半年就顺利出师。但过去的他因为爱玩，赚多少就花多少，工作十年却没有存到钱，创业基金还是得先向爸爸借。我订东西到了吗？有，老板，你订的那个昨天刚空运到了。这是你昨天讲的三公斤的加拿大波龙。虽然创业维艰，许冰富却很舍得花钱买食材，坚持不卖小东西。那时候觉得蛮不可思议的，怎么会有一个店家，他们竟然是说东西一定要比人家大，然后甚至要用到很好的东西，品质最好的东西，而不计成本的下去经营这间店。为了一举打响名号，许冰富的火锅餐厅主打大分量，由于食材下重本，只能从人事成本来节省。中午一个人做，就我自己买菜、自己熬汤、自己做菜盘，晚上就是一个人搭配一个工读生两个人。就算是一个人打理一家店，许冰富也不会偷工减料。好比外面的火锅餐厅大多使用现成的沙茶酱，他却坚持要自己做。吃到沙茶就是大品牌的东西，吃起来我自己吃是很咸的。那讲真的，那些咸度，我们如果沾我们家牛肉，或是我们家海鲜，或是蔬菜的话，它会把原本味道强调。我们自己制作的沙茶是盐分是少70%，然后剩三成盐分来讲，基本上是变成提味方式。以
以虾米、虾皮、蒜酥、油葱酥和小鱼干真材实料做沙茶，得慢慢逼出全部食材的鲜味，全程30分钟得寸步不离，一勺一勺舀起来检查，随时调整火候。因为油温一上来，它就会一直冲上来，然后你如果不现在不关小的话，那到时候就会变成大滚，然后下面就很容易掉料。李看许冰富现在将做沙茶的秘诀说得头头是道，这可是他失败无数次换来的宝贵经验。就气自己煮那么没才，连炸的东西都炸不好，就抓在桌上，然后就开始。然后我妈说你在干嘛？我说没事啊。我说那你哭什么意思？我说啊，儿子，压力不要那么大。我什么压力不要那么大？我说这个是一辈子的事业。就是凭着这一个信念，这是一辈子的事业，许冰富做出了让顾客吃了都想买回家的独门沙茶。坦白说，他的沙茶酱真的是还蛮特别的，咸的真的很好吃。然后就你不用吃，你就会闻到那个香气。每次来我都一定会用这个沙茶酱，然后沾面吃，对，我觉得还不错。我还私底下想要问他说，他有没有在卖？每到用餐时间，许冰富的餐厅人气就像火锅一样沸腾起来。但是很少人知道，刚创业的他可是熬了16个月才领到第一份薪水3万块。月底就是所有营收结完，然后扣掉成本之后，然后就剩3万块。我说哇，有剩钱的，就觉得有点有时候不知所措嘛，就是觉得。欸、真的可以赚钱呢，虽然只是3万块而已，可是那3万块是累积16个月得来的，就是不像你去外面工作啊，每个月都有收入。苦撑16个月，赔了快200万元，许冰富终于尝到一点点成功的甜美滋味，但他没有因此自满，反而更努力寻找好食材。当中号称匈牙利国宝级的绵羊猪，是坊间很少见可以品尝8分熟的顶级猪肉。他说7、8分都可以，所以我刚只算了一下而已，没有到全熟，我就觉得很好吃。只要沾一点点盐，然后或者是直接吃，我就觉得很好吃，很香。创业至今才短短7年，36岁的许冰富已经坐拥7家餐厅，是外界眼中的人生胜利组。但他说，人生还有其他的功课。所有店里面都会放个捐钱箱，我们上面会写说你捐多少，我跟你捐多少。那讲真的，很多流浪动物招风宿雨的，他只是求一顿温饱而已。那讲真的，我们如果一个能力在，是可以帮助他们。个性霸气却很有爱心的许冰富，甚至还借钱给员工，让他们入股一起当老板。我说你们好好做，股份放给你们，然后如果你没有钱买这个股份的话，我先帮你出。那我希望他们出社会就有一个很稳定，而且是一直在成长的公司去帮他们。我不希望他们走我以前走的路。我已经荒废我10年的青春。如果10年前就做这个事业的话，搞不好更强大。许冰富常笑着说，餐饮专科出身的自己做了10年的厨房逃兵，最后还是在厨房找到了一辈子的事业。他靠着霸气登场的航空母舰，在竞争激烈的火锅市场闯出名号，证明了只要确定人生的目标，10年之后才学以致用，为时不算太晚。在今天的节目当中，我们看到了顶着御厨光环的李福平，打破了坊间认为御厨料理是高不可攀的刻板印象，坚持物美价廉，一身实践老板蒋经国先生教给他的平凡中见不平凡的精神，以及出身陕西望族的千金小姐肖冰，为了帮过世先生守住家业，洗尽铅华传承腊肉香。还有毕业于高雄餐旅大学的许冰富，做了10年的餐饮逃兵，最后还是在厨房里找到了一辈子的事业。这些都是平凡人最不平凡的精彩人生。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了。